绍兴的祝先生有辆奔驰车，他说，从提车后第3天开始，车子停下或起步时都会发出异响。祝先生这辆奔驰 C260是今年1月份在绍兴诸暨的浙江保利德汽车有限公司买的，花了40多万。提车后第3天，祝先生在开车时发现不对劲，在红绿灯起步的时候，踩油门下去会出现这个声音。是什么样的声音呢？就是很沉闷一声，嘣的一声一个声音。哪一块位置？在这一块位置。祝先生说，声音是从前引擎盖的位置发出来的，在停车或起步时才会出现。冷车的时候会频率比较高一点。我担心就是一个是刹车系统问题，还有一个是就是发动机问题。这个是在5000公里的时候出现了那个发动机故障灯亮了。我们的车辆过来，在这个5、6天的时间，我们把车辆的底盘和其他该检查全部检查过了，就是说目视过没有发现一些异常的现象，因为它机械方面的声音嘛，电子方面没有显现出来。于经理表示，之前祝先生因为这个问题来过几次，他们也试过车，声音的确存在，但因为是偶发性的，所以不好捕捉。从目前检查结果来说，他们觉得这个声音对行车安全没有什么影响。采访期间，记者陪着祝先生也试了试车，在行车的20多分钟时间里，没有听到明显的异响。我的想法是，要么给我问题解决好，这个声音给我弄掉，然后要不是他解决不了的话，给我换一辆新车。最后经过协商，祝先生把车停在店里，由保利德再进行试车，捕捉到异响之后，由店里反馈厂家，同时保利德为祝先生提供代步车，祝先生同意了。1818红金眼记者报道。